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第4轮医药登记者，今仔日开始来做疫苗，但是自从中央统一来采用到1922疫苗医药平台来登记到意愿了后，是来发生着袂少的乱象。像这个民众第一剂是注莫德纳，上网要来注文第2剂的时阵，煞来发现讲，就算你来交其他牌子的疫苗，竟然嘛会通过，但是咱的政府敢是也未开放透南来注疫苗咧？抑阁有医药着这个注第2剂的长辈，共款嘛爱透过这个1922的平台登记者当来注。问题是有真侪长辈者根本袂晓来使用这个线顶医药的平台，这是互里长真困扰嘛，真无奈。建议政府也是爱由地方来做册，安排注射，唔通来透过1922的平台。来打疫苗的请进教室哦，陪同家属外面等。今仔日开始注第4轮的疫苗，只是38岁以上的民众，意愿登记有选 AZ 就有机会注文注疫苗。不过注疫苗之前有真侪状况。打这2类疫苗也不想混打的话，就必须要手动去把它勾掉，然后这样完成医院登记。那这个部分可能是我们预先没有得到的消息。少年人要注文，拢不袂清楚，更加免讲想要注第2剂时代，按伫网络顶登记，真正真困难。有 AZ， 有莫德纳，有高端，他认为说啊，那我就安心了嘛。但实际上不是这个样子啊，对不对？你实际上，他是由政府来帮你选。好，他一听到哇，他这还得了？不管第1剂注到一款，民众上网注文第2剂，发现会使选其他牌子疫苗，感觉已经会使揽得住。里长嘛真无奈，敢若大安区军营里，包括登记时代就有1000多人，是爱直接注文，或者是先登记，无袂清楚，无人会当斗3工，大家只好拢来找里长。伊提出进前家己做开放时代人注疫苗的广告。有写注射的对象、注射的地点和时间，想要注的牌子的疫苗，或者是直接甲里长讲，过去地方政府做册效果更较好。为什么不回归到这个之前65岁以上，由地方政府来运筹帷幄？那这样的话就是整个很清楚。有出现真侪状况，阁有去过3种注第1剂莫德纳的民众，健保系统无法度查到伊注射记录，互伊真烦恼，敢有法度注到第2剂？3种嘛讲已经有报登记，疫苗注射有真侪状况，对中央阁有地方政府来讲，拢是一个挑战。